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紫色，是一个双色奶酪棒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眼珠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小软糖。猜猜金色是什么？奥特曼棒棒糖。骰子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这个小铲子糖，乳酸菌奶酪棒，草莓巧克力，棒棒糖，今天我们来吃奶酪棒，先吃这个橘色的。